讲到这美国选总统呢，唔那国内是咧加军，这国际社会嘛拢真关注。这回选举除了是总统以外，其实也阁有其他的竞选咧进行。这美国主要是分做参议院甲众议院，这回两院的这个选举局势到底是安怎咧？那么赶快要请苏比为咱来解说。 是主播，这回2024美国大选，除了选出总统，部分的州长、参议员，甲全部435席的众议员嘛改选。这选举结果，就会去影响到未来新总统敢有法度顺利执政。头先，咱先来看众议院这地，全部435席的众议员会全部改选，因的任期是一任2年，不过无限制要连任做几任。 而且，咱咧特别关注讲，这众议院的议长，同时嘛是美国权力排伫咧第3个领导人，伊是敢若排伫咧总统甲副总统后壁。也那说落来，咱换来看参议员这地，参议员是一任做6年，不过为着让法案顺利推动，并未一届就改选所有的参议员，是2年改选当中的1/3。所以讲，加强100席的参议员当中，这回大选是改选34席。 也若是参议院这边的议长是由副总统来兼，所以讲若是参议院甲众议院的大党无共党，就真有可能会出现法案甲政策杀袂行的状况。